像这样看不到白米疙瘩就可以了。现在来准备一个盘子，在上面铺上一层保鲜膜，在里面放一个糯米团儿，可以借助铲子给它压平。在中间放上炒好的馅料，兜起4个角，慢慢的把糯米团给它团圆。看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圆溜溜的。咱们的糯米饭团就做好了。早上吃的时候呢，直接放锅里蒸上5、6分钟，给孩子做早餐呢，再适合不过了。糯米吃的软糯，里面有胡萝卜、土豆，还有肉丁，比烧麦还要好吃。喜欢的朋友呢，可以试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喽。